天的时阵啊，食火锅呢是烧呼呼啦，会当讲是真享受。就算讲寒流来哦，嘛唔惊啦。咱中国人呢食火锅啊，已经有几啊千年的历史啊。唔那是讲哦，发展出各种口味无同的火锅，火锅料更加是五花十色啊。听讲呢，伫咧家人啊，有一间专门伫咧做火锅料的工厂，因的火锅料呢，唔那是得到食品金牌奖哦，佮外销到香港、加拿大去，非常受欢迎啦。今仔日呢，咱就来了解一下。欢迎常客。啊，老早，歹势。啊，我来去，互恁遮一人来甲我欢迎。不是啦，我是无你看阮公司的产品有几项啊？哦，拢总有几项？你看啊，哇，这拢是哦。唔咯，一人摕2手阁无够。哦，安尼唔足济，啊，到底是偌济？遮济。哇，这，拢总有几项？拢总超过100项哦。哦，安尼啊喂，100外项哦。其实阮公司一开始嘛是10几项产品尔。哦。啊，慢慢有一个人帮阮开发到即摆遮济产品。这个，啊，这人是啥物人？哇！阿香姐呢，伫火锅界啊，是顶港有名声，下港足出名的啦。伫咧全国40几间专业做火锅料的工厂竞争下呢，因阁有法度占台湾市场啊15%以上。开发的火锅料啊，种类唔哪济哦，嘛真畅销啦。就算讲景气歹呢，因的业绩啊，照常每年成长1成。伫咧97年呢，阁超过1亿的收入哦。好啦，既然遮尔厉害吼，我就紧来对学一下功夫一下哦。我的原料啦，什么货啊？我这是所谓鱼浆啦，我咧用原料。哦，每一人一定爱有鱼浆啦。大行拢爱用的鱼浆。哇，啊，这规个拢是，哇，这鱼浆较济哦，我看你用真济哦。我话这一工4档啊，出4档哦。做4档。哇，是我这哪后白色的，后这个色的，啊，后这我无共。这无共鱼啊，当然嘛无共色。哦，啊，这有啥物鱼啊？有蒜鱼，有金串的，有咖窝椒，有12仔姜。12仔我无用落去啊。12仔咧讲啊，金串的，后金串的。金串的。嘿，金串的。好，我这样中去咧做迄金串。啊，无啊，长个。啊。鱼浆啦，甲中药佫无共咯。哦，迄个鱼啊，有个金串的。对，这金串的。啊，这上好。啊，你外行啦。你外行啦，这啥上好？金串的，加今日名，你知影无？蒜鱼这是高级。蒜鱼。蒜鱼哦，你知影菜这一个一个安尼200几块我份的。啊，啊蒜鱼做一个，这是蒜鱼哦。哦，这白色色安尼又黏又啊，甲你皮肉啊安尼。来，我请下你试看卖喏。哦，边仔试？来，咱这个这地是迄落的哦。这蒜鱼。哦，这蒜鱼的。来，你即马手啊，一个撩。而且你手有烧到对无？这样子，端吼，这是蒜鱼。端，哎，有影就对啊。端。透明嘛吼。这拢还袂加原料，安尼安尼你煮，我端。啊，搁来高无烧吼。高无烧啦，甲烧咧。你这个无一个好啊，这个端。哦，这个哦，有人有一句话伫咧讲，这1面2五3加啦，啊，毋着上好诶，中诶，啊，一粒关甲加落，甲这意思共款着对啊。好鱼啊，啊，甲普通的鱼啊，但是咱鱼就是分级数，鱼就安尼分 SA。啊个 ABC。哦，安尼就啊，哦 S。哦，安尼总共一句就讲，咱咧食的这个吼火锅料哦，拢有分级数的就对啊。当年阿芳姐啊呢，为着要做出甲人无共款的火锅料啊，对每一种鱼浆的弹性，做出来的产品口感呢，都是彻底来研究啦。莫怪讲，伊会当哦，将鱼浆讲甲安尼遐尼啊活泼哦，袂输各种鱼啊，安尼活跳跳伫咱的眼前咧。这款用鱼浆所做的原料呢，上早是日本用来做关东煮的料，后来呢，台湾人啊更加厉害啦，将这鱼浆甲各种配料啊结做伙，做出100款的火锅料哦。安哥啊，你敢知啥叫雪中红？啊，雪中红的卡拉 OK 好，迄第外红的。今夜风寒雨水冷。红花落，风枝。既然已分
何必搁讲起？我头就加点心意。唔对的，迄个咱阿芳姐啊。我感觉咱今日是要来学这火锅料的啊，啊，哪会甲这雪中红，哪会去唱歌去这种啊？这就是雪中红。哦，这我捌食过啦，我捌食过，火锅料内底拢有这嘛。哦，这哦，原来这有是雪中红哦。啊，你敢知安怎做？安怎做哦？啊，我家己要食尔，我也要做。来，我教你来做。来，这鱼酱对无？这鱼酱哦。来，咱夹刀，夹到袂甲手大力咯。要两条的。两条来。可以食。哦，这是咱比较关爱蒜鱼的做丝的。哦，雪鱼就去做丝哦。对。你个看看嘛，挺好食哦，好食无？用安就做好食。对，做好食。这个是啊，烂鱼。烂鱼。来。啊，这姜甲切落。啊，雪中的红，这个红这是啥？哦，这是鱼青做西虾末呢。是虾末卵。西虾末卵。哦，袂这，无咱唔对咧。啊，恁一工哦出货出遐尔啊济，啊，你还佫用手工做？无啦，刚刚对哦，有手工做啦，这边都冇有去来做。是那这人哪会是遐歹做哟？哦，因为这个纪念一个人。纪念哦。嘿，是。啊，纪念用手工去捏安尼啊？因为这个产品当初为主公司派来做第一个，就是阮的根本，所以袂使家己记。这雪中红呢，是火锅界的传奇啦，伫业界啊无人唔知影。伊的口感食起来外面是 QQ 脆脆，啊内面是软软又搁 QQ， 食入去嘴内呢，唔但是有短短的口感啊，搁会当食到鱼仔的清甜滋味，互人哦真幸福的感觉啊。尤其是红色真喜气。过去啊，只要讲有办桌请客呢，一定有这项的。也毋过呢，用手工包哦，哇，实在是足忝的啦。这尔啊传奇的料理，到底是要纪念什么人？啊，这火锅料哦，我自较早我就拢捌食过啊。啊，这到底这是你讲什么人研发的？这阮先生。哦，你先生哦。啊，哪咧讲个？你讲要纪念一个人，就纪念你先生。啊，先生是安怎？阮先生10几年前就已经放弃。啊，伊当时的时阵就拢做这。当初阮先生研发这项物件，是我研发这个北海市。哦，啊，这有啦，这捌食过啦。哦，这有是恁研发的对啦。当初80几年是这两支做风洞的，转到像风洞的。有影啦，啊，这个火锅内底哦，咱食了嘛，这两行啊。当初这两支好到吼，你知影种欠卖哦，手工做无容易做，人拢提钱来排队呢。现金要才先互伊呢，若欠起来拢喺后壁等呢。安尼哦。是啊，这两项是阮的起家呢。哦。我嘛是开发的，所以我为着要纪念伊，这两项物件拢袂当卖。哦，啊，毋过恁即摆，恁这拢总有100多项呢。是。啊，迄一些公司拢是你研发的。因为我拄接的是我啥物嘛毋捌，我干那要接电话尔，啥嘛毋捌，我真正无甲我查。啊，伊叫我做啊，伊电话了后，我拢甲咱做啊。当初先生事业呢正伫咧发展，所以因为感情相向煞来过生去，股东呢又搁意见袂合，才来散股。员工走就走啦，无人相信讲对鱼酱制品啊完全拢毋捌的阿芳姐啊，有法度来经营落去。也毋过呢，为着要纪念先生创立的事业，阿芳姐啊毋甘来放弃。就算讲派6000万的债务，伊嘛无化忝，对头啊有起来，总算讲互伊掠着美感，开发出独一无二的火锅料哦。啊，你即摆过来这是要做啥？听我唱你就知吼。哦。别人的生命是风景搁包银。阮的生命大钱，我知啦。咱这是要做金包银啦。对啦，对啦。哦。啊是做一款的。哦，这就是咱的金包银啦。啊，对。你我定食着啊。对。这求这哦，麻糍。是啦，麻糍加一个樱花虾，你看咱的樱花虾吼。哦，这樱花虾。搬上来啊！啊，参哥，你小甲我拿者吼。我甲你拿者。哎，你较紧的啦，无伊会透会到哦。有啊。安尼要紧。啊，不过这这位哦，你是爱多搞钱，透会到是哦，还是变一变哦。好，我是讲吼，咱是用包麻糍尔嘞吼，啊你搁放这樱花虾落去，哦啊这真特别咯，啊一般无共哦。这嘛故事，你敢知？啊，这有故事。是哦。来，迄个故事是。我3年前刚去回迄个南极虾的日本的，啊，白高岛
卖出去，啊，有到关岛的10几万伫内底呢，啊，我叫你知那个吼，就爱欠钱的多，安尼伫遐都无歹，我就想话是讲来来炒，啊炒蒜头，啊炒条，啊食都袂歹食咧，啊，毋过你讲安尼你要怎吼先炒出来，所以我就讲啊，是大家来，啊早摆我就是生意有够好的啦，即马呢一工做300薪，佫无够卖啊。安尼哦。是啊。哇，饼啊，拢用安尼炒。是啊。这鼎这部鼎，哇，这你有法度？有哦，这阮内底有师傅炒，我一工嘛炒5鼎咧。莫看阿芳姊啊，安尼一粒仔细细粒啊，伊的气力啊袂输查甫人哦。内底的师傅呢，拢是一手所教出来哦。这炒料的功夫呢，无法度用机器来代工，一定要用手工来控制着火候，才会当炒出樱花虾香又搁酥的滋味啦。搁加上 QQ 的麻糍做结合，实在是相当的享受啦。特殊的口味哦，伫市面上啊非常受欢迎。刷落来呢，伊就要教我一部独门的功夫啊哦。做朋友啊，假使哦，你若有喜欢我这节目，赶紧订阅草地状元频道，迄个右下角遮吼，甲订阅按下去，安尼就对啊啦。